天气太冷了，哎呀，真是感觉马上就要冬天了一样。哎，然后煮了一包螺蛳粉，实在是我感觉就是想吃辣的。我那个感冒刚好，然后我就煮了一包这个螺蛳粉。我妈说我是记吃不记打，但是我就是想吃这个辣的。哎，这个螺蛳粉这个粉煮着太难煮了，我都煮了有20分钟。哎呀，真是太难煮了。那个里面的那个辣椒油，我就放了一点点，就特别辣了，我都没敢放多。哎，我又放了有1/3吧，就那我都觉着这辣的有点味道有点不舒服了。